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这几天有些老朋友给我下套啊，又是喝茶呀，然后什么乱七八糟的事儿。一个姓祝的朋友在胡某某史料网发了一篇文章，想把水搅浑。他严肃的不点名司马南，但是呢却说联想的事儿。他说呢，这是在迫害企业家，在所有的江湖这么多年，所有的诋毁司马南的这些说法当中，说司马南迫害企业家这事儿对我伤害最大，这帽子吓人呐！所以这些话题我不能不应。企业家还是资本家？哈哈哈，企业家、资本家有区别，知道吧？谋泰山北斗级的老爷子到底是企业家还是资本家？这是可以做一点文章的。大家不妨想一想，企业家是什么？如果让我说企业家，我脑子突然跳出来一个人，任正非。还有一个说话是那个样子的曹德旺，这样的企业家脚踏实地干实业，在自己的一个行业里边，打出中国人的一片天，人家搞的是产业。资本家是个什么东西？资本家那只要是能赚钱，赚钱是一切的目标，玩的是钱生钱的游戏。华尔街有个电影。李贝克今天台词儿讲，资本家就是资本永不眠，啊，只要能生钱。所以我对，老朋友祝某新对我的批评，我在意，但是我的化解之道就是，我把资本家和企业家略做一点区分。为什么要说这个？因为关联想的事情，我今天想单说一个节目，单做一期节目，就是从一个角度来再刻画一下联想的问题到底是个什么问题。此前都说过了，我一概不重复。联想这家企业啊，比较多的被议论为被看穿，拿手电筒一照，哎呦，组装厂啊，这确实是一个角度啊，但是还不够深刻，因为对今天联想到底是个什么东西，组装厂啊，即所谓的所谓科技公司，这是一个表象。除了这个表象之外，你再仔细往下照一层，拿强力手电筒打开电门一照。今天的联想其实更像是一个乌贼一样，是一个乌贼一样触手无处不在的一个金融帝国。联想是一个金融帝国。在解开联想这个金融帝国的面纱之前，我们先像人家讲究的人那样，咱们先上一道开胃小菜。联想控股年报披露的数据是这样：2019年的联想金融业务净利润是20.76亿元。占全部利润36.07亿元的57.55%，就是说，联想的利润主要来自于所谓金融板块，这是很多人不注意的。2020年，联想金融业务净利润是多少？18.74亿元，占全部利润38.68亿，占它的48.49%。跟金融帝国所创造的利润相比，杨元庆所在的专注于电脑组装技术的20多年的联想集团，那就是个弟弟，小弟弟。因为金融是大头，联想金融大头，你可能会好奇，说这个金融帝国到底包含什么资产呢？同样，我们也从联想的这个年报里面看啊，联想控股2020年年报，这里边第一大类是银行，联想参股银行卢森堡银行，您知道吧？联想在卢森堡银行，就国外银行，占了80.98%。这是2018年的7月，花了15.34亿欧元的外汇并购的，不远万里收购外国银行，这当然是国际化，国际化公司的范儿。还有汉口银行，占着15%，不到16%吧。联想金融帝国里面还有一类叫小额贷款类，您别惊讶。新浪财经的新闻标题：联想控股持6张小贷牌照，累计放款超1000亿。交易所质疑存在暴力催收。这三句话信息量大不大？以前你知道联想有6张小额牌照吗？全国才有几张牌照啊？这是个瓜，我们吃瓜群众也能看得到，因为你年报里有啊。这绝不是瞎编乱造，是严肃的财经媒体新浪财经的新闻报道。还有正奇金融持有股份是86.85%，怎么这事儿以前都没怎么听说过？那你看，
看东西不认真，看年报不认真呗。这企业干嘛的？放贷的。这个企业的特殊之处就在于持有合肥市国政科技、深圳市城政科技、武汉市国政科技三家小贷公司牌照。2018年12月，正奇金融曾经要在香港上市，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哼，上市失败了。根据正奇金融发布的2020年公开发行公司债券募集说明书显示，2017年的年末、2018年年末、2019年年末、2020年3月的不良率分别为6.06%、7.04%、5.62%和5.88%。商业银行的不良贷款率的红线是多少呢？圈子里人都知道，才2%。那现在呢？现在我们能看到的，对外说出来的肯定是化过妆的。不良率是6.06%、7.07%，尤其这个7.07%，你说吓人不吓人？更有意思的是，2015年底啊，正奇金融小额贷款余额是25.38亿，2017年底，余额呢变成32.32亿。从此以后，隔壁王奶奶说黑不提白不提，这事儿没了。联想控股再没有披露过相关的数据，为什么联想把这人抹上了？盖起来了，不想说了，不能说了，说了能咋地？咋地不咋地，反正就是说了。哎，这要劲儿吧？我估计有人这时候想抽我。这事儿，不过也都是公开的数据，我也没有泄露什么秘密啊。2017年年底的数据啊，我们就往回找一下，我们就即便是按照2017年年底的数据，这两家公司的贷款余额超过了100亿。这么高的不良率，这么高的贷款余额。我请问，存在不存在风险呢？不良率这么高，不存在风险？这个风险由谁来承担？没风险，一切都是好事儿，把它遮掩起来干啥？联想金融帝国还有一类值得考察的，叫考拉科技。考拉科技持有股份是48%。考拉科技是干嘛的？放贷的，放贷的，放贷的，放贷的。考拉科技放贷的，和正奇金融一样啊。考拉科技持有重庆拉卡拉、北京拉卡拉、广州拉卡拉三家啊网络小贷公司的牌照。你说人联想干了多大的事儿啊？而且人这么谦虚就不告诉你。卡拉业务的小贷业务啊，卡拉科技的小贷业务是从拉卡拉里边剥离出来成立的。2016年，这个拉卡拉为了冲刺 IPO， 把小贷业务剥离出来之后呢，给了卡拉科技。那个时候联想控股是卡拉科技的第一大股东。上市成功之后，卡拉科技又高价重新收购剥离出去的公司。你当然，你这骚操作肯定是引发监管部门的关注啊。但是往下文章，往下文章没了。联想在拉卡拉持有的股份是28.24%，都是公开数据啊。这就引出来一个联想金融帝国的一个关键棋子：上市公司拉卡拉。拉卡拉是干什么的呢？咱也不敢，反正我是不敢乱说啊。我只能趴在隔壁王奶奶耳朵上。老人家知道拉卡拉是干嘛的吧？老太太说不知道。知道也不要乱说，因为人家管这个东西叫金融科技。听到这个词儿，啊，我反正头皮有点发麻，因为上一个呢，上一个在蚂蚁上树嘛，上一个金融科技，说的最响的、名头最大的，那一脚上市就催生无数亿万富翁的那家企业，巨无霸企业。我还是有点了解的啊，哎呀，蚂蚁上树这个企业，我做过它至少20期节目，虽然都是泰山会，但毕竟那是泰山会啊，学生制作。这20多期关于蚂蚁上树的节目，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如果你有兴趣的话。不过我此前的评论不是重点，我不是要跟大家说又说蚂蚁上树的事儿，蚂蚁上树的事儿说完了啊，现在我们等结果。也有网友披露的拉卡拉网事儿，就举一个例子：贷款28,000，交付23,000。如果你没懂，你去问一个词儿，什么叫断头贷？联想控制的啊公司干这个，不是攒电脑吗？不，攒电脑是过去的事儿，攒电脑是明面的事儿。人家是个金融公司，人家干断头贷，贷款28,000，咔嚓给你23,000。另外呢，另外揣兜里了。断头贷有人不知道，那就说明你没上过当。
就说明你没被盘剥过，说明你对金融的事情太不了解了。央视财经报道说，2019年11月，淮安警方破获拉卡拉征信涉嫌非法提供身份证，身份证反照查询有9800多万次，获利3800多万元，涉案人员是20多名，就被警方都一一给抓了。这件事和什么有关系？大家想一想，某滴出行数据的安全问题啊，国家核心地理数据的安全问题，这事儿现在还在查着呢。中华人民共和国建政以来，有没有过一个公司有国家安全部、公安部连同若干部门5个政部级单位组成调查组，在这个调查组里调查这么长时间，而且到现在为止这个结果还没有出来。核心的问题是什么问题啊？有人说是嘚瑟，这边要开一个百年纪念大会，你先嘚瑟，嘚瑟不是错呀，对不对？我们胡同里有个花老太太最爱嘚瑟，但是大家都喜欢她，因为她是一个给大家带来欢乐的人，她嘚瑟有什么关系？她嘚瑟我们快乐。但是呢，如果我们的出行安全数据出了问题，这嘚瑟不得了啊，国家经受不起这样的嘚瑟。现在这结果我们还在等，因为征信数据安全问题很可能是被警方破获的实锤的证据。大家发现没发现现在越来越有意思了吧？问题深入是有过程的，仗要一仗一仗打，饭要一口吃，是吧？大家你再想一想，为什么最近这次改革有非常重要的大话题叫北交所，是吧？北交所新成立，北交所为什么要禁止房地产和金融类企业上市？这里面都是有内容的，要都这么玩金融，都这么玩网贷，都这么玩大杠杆，那这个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变成什么样子了？接着往下说，还有一个东西叫翼龙带，这都到恐龙世界了啊！几千万年前，一个恐龙世界里面各种各样的龙，翼龙，翼龙带，翼龙带联想在里边持有的股份不低于33.33%，联想控股成员企业，厉害吧？一看联想，必然产生联想，嚯、哦，好家伙，完美！但是呢，你发现有个奇怪的现象，人家那边说联想控股成员企业，但是在联想控股的年报里边却刻意隐瞒它的存在，为什么呀？怎么理解这事儿？咱们看两条新闻。新闻一，和讯网2017年7月，翼龙带一加盟商侵占催收款210万，一审获刑6年半。第二条新闻是2019年的福清翼龙带员工涉嫌套路的被判刑，最高刑期6年半。这两条新闻您解读出来什么东西没有？没解读出来慢慢看。2016年有媒体报道说联想控股将增资翼龙带，根据那个时候的报道呀，2014年联想控股就持有翼龙带 33.33% 的股份，增资之后将成为最大的控股的股东。既然如此，为什么年报里刻意回避翼龙带的存在呢？难道这有什么对外报道的风险吗？索性就竹筒倒豆子啊，知道什么就说什么。还有呢，保险联保投资集团48%，金融帝国里面你看看什么都有啊，主营保险经纪，现代财险持股32%。但我想到一个魔术的概念，给大家表演一个魔术。联想的说客们总是想切割与滴滴的关系，说是甚至说是联想跟滴滴有1毛钱关系吗？他们总是不厌其烦地说，爹是爹啊，闺女是闺女啊，那企业上的事儿跟人家妇女没关系啊。有人专门跟我强调这件事儿，你不强调吧我还不警惕，你不强调吧我还不敏感，你强调多了之后，我觉着此地无银这个词儿在这儿老在我脑子里跳，此地无银300两，隔壁22不曾偷。但其实呢，妇女呢联手齐头并进，这可能是个事实。比如2020年3月11号啊，界面新闻有一则报道，滴滴牵手联想拿下现代财险64%的股权，这家互联网巨头的保险版图再进阶。请看现代财险的股权结构，联想控股和滴滴旗下的全资子公司叫迪润科技各持有现代财险32%的股份。有没有可能说明一点问题啊？实话说我都想笑了。你本来说没关系嘛，可是我们看到的不但是有关系，而且是打虎亲兄弟，打滴妇女兵。之前我们曾经晒过一个照片，
这位王玉锁先生，不仅是联想控股的董事，而且还是滴滴出行的董事。世间的事儿，您说有这么巧吗？他们真的是没关系吗？非把这人说成没关系的人，你到底是几个意思啊？你这个事情伤害性不大，侮辱性极强，而且呢侮辱网民的智商，想把自己塑造成一个喜剧演员。你说女儿旗下的滴滴出行因为涉嫌数据安全问题被安全部、网信办等七部委联合调查，父亲旗下的考拉征信因涉嫌非法提供身份证反照查询9800多万被警方查获，两件事放一块儿，请你来论证他怎么没关系。补充一点已知的资料，根据联想集团招股说明书，27名高管当中14名是外国人，7名核心技术人员当中有4名是外国人，甚至首席技术官是美国人。政府采购主要呢是联想电脑。我提一个问题，你说我们在信息安全的问题上多个心眼儿，上到锁是不是有一定的必要？这期节目主要是要跟大家讲讲金融，联想金融帝国，联想隐秘的不为人知的金融帝国，联想呢对有些内容呢刻意遮掩的这个金融帝国。那当然不会是就这么点内容啊，当然不会这么点内容啊，但是慢慢说嘛，慢慢说嘛，我们的认识要逐渐深化啊，有个过程，凡事总有一个过程。大家有没有发现这期节目，特别是今天大家看到的这些数据，司马南水平见长啊，哈哈哈哈。告诉各位，这里面的数据啊是有人提供的，是联想肚子里的蛔虫提供的。有机会我告诉你，因为他现在的身份不便于披露，所以我也不好意思。但是我又不能把这事说成是司马南有这么强的这种检索的能力，我又不是人家联想肚子的蛔虫，我对联想的研究太有限了，我只能对点口水，然后呢随便说一说。有几个人我们欣赏一下，这三个人呢都是联想大佬，宁先生、李先生、朱先生。这个宁先生比较有意思，日加下边一个文，呵呵，宁日文。李鹏还有朱立南，朱立南是老柳非常喜欢的一个干将。这三位共同特点是人均年薪超过5000万，联想现在的大佬，对吧？是目前联想控股的掌舵人。掌舵人，你翻开他们的简历，你会发现啊，惊讶的发现，宁日文先生联想控股当家人，曾经是柳传志先生的生活秘书。前几天柳传志的另外一个秘书要请我吃饭，柳传志秘书，你说这个人退隐江湖之后，江湖上还流传着他的故事，他的秘书还在这执掌呢，执掌重要的岗位。他要不然怎么叫联想深深的打上的联想创始人柳传志的烙印呢？秘书都在呀，一以贯之啊。这宁敏先生，你说作为柳传志的生活秘书，一步一步干到董事长，兼他有个职务特别逗，叫薪酬委员会委员，不是浪得虚名的。宁敏这老兄比较逗，干生活秘书出身，干到这个董事长，然后呢薪酬委员会当委员，接下来这委员不是白当的，给自己发放5466万年薪。你说你像这样的干部你不佩服？举贤不避亲，掌心呢不避己。我就佩服这种坦率的君子。还有李鹏先生，李鹏就蓬蓬勃勃的鹏，李鹏先生联想控股 CEO， 联想控股 CEO， 你翻开他的履历，你才发现国企金融专业毕业，一手打造联想的这种金融帝国，同时担任卢森堡国际银行副董事长拉卡拉和小额贷公司正奇金融、考拉科技的董事，包括前面我们提到的神秘的翼龙贷的董事里也赫然写着李鹏先生的大名。还有那个薪酬最高的朱立南先生啊，创造了卸任 CEO 之后呢薪资上涨1398万的奇迹。我们普通老刘最瞧不得这个人，你卸任 CEO， 你薪资上涨1398万人民币，你这事儿老刘说到这事儿就气不打一处来。他老是司马南薪金报酬问题还得谈。我说这倒不是最重要的问题，你翻开这个朱立南同志的这个履历，你会发现他才是联想金融帝国最关键的筑基人。好，这期节目说的有点长了啊。这三个先生掌舵，联想的方向何去何从？
结构决定功能，这是生物学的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原则。你根据联想，现在三个掌舵人，他们的这种干部的配备，联想方向是什么？联想何去何从？联想金融帝国在联想里面所处的位置，还需要新的解释吗？还需要吗？他们会选择研发费用投入翻倍的技工贸路线吗？他们会像曹德旺、任正非一样做一个令人敬佩的企业家吗？还是选择钱生钱，利滚利，嘎金子换银子，继续巩固自己的金融帝国，从而实现金融永不眠的资本家之志呢？这期节目说的稍长一点，但是提供了一个新的角度。所有的数据都来自公开的信息。如果我说错了，如果批评的不对，如果我呢误导了谁？如果我真的迫害企业家，那我愿意大家接受大家的指责，接受大家的批评，包括来自联想方面的批评。从做联想节目第一期开始，我就做好了一个准备，那就是诉诸法律，被告上法庭。但是到现在为止，联想呢不但不举报我，不告我，反而要请我喝茶，请我吃饭。我这个人胆小，我现在像一个草原上的食草动物，惊觉四看。哈哈哈！哈，江湖险恶，我这种担心也许不是多余的。我建议各位从联想金融帝国的角度，特别是那几张牌照的角度，来重新审视一下联想到底是怎么回事。人呢，人是这样，有的人他给人一种一贯的印象，但是你注意，那是老穿那件衣服，里边早已经发生变化。感谢收看本节目，下期见。